关于猫砂的问题。我作死了，兄弟们！我居然随便换了一个猫砂。我也是第一次养猫啊，不知道猫砂对于猫的重要性。之前我用的是那种猫砂，你们应该记得吧？我想1个月了，我该换一次了，我就彻底的把猫砂给换了一下。结果我还想让这个家伙教小猫用猫砂呢，结果他带头乱拉，看到没？这些箱子啊什么的，我都要把它给搬出来，我清洁一下。他居然带头乱拉，还好我教会用猫砂那个小猫啊，它特别的贴心，它每次都来这里面方便，无论大便小便都来这里面。但是以老白为首的其他团伙还是知法犯法。我在想着要怎么改变他们呢？怎么改变你呢，黑子？给大家一个忠告啊，千万不要随便换猫砂。我今天又紧急买了一个之前那个猫砂，紧急下单，希望它早点回来吧。我的失误就在于，我不应该把那些猫砂给彻底倒掉，应该把这个猫砂慢慢的渗入里面，两个搅在一块儿。你看看这个，真的是开始拆家了呀！哦，我这笤帚都被他们给抓坏了。好像又闻到那个怪味了。等一下得彻底打扫一下，你是当妈的人了，当妈的猫了，你也来抓。今天很无奈啊。面对镜头，让他们看看你，让他们看看你干了什么好事儿。而且最近也越来越话痨了，整天在我旁边喵喵叫。好吧，今天老白的